黄哥，你们现在目前收到一些观众的反应，有没有让你最印象深刻的部分？对，很深刻，他们蛮喜欢这个歌。歌之后，David Bowie 哦，导演的选择。里面有一个 Major Tom， 大家幻想一下，比如说 Major Tom 上了太空，为了国家，但是最后他一个人很孤独在里面，下面的人所有人没有帮助他。帮不了他，他一个人孤独在那个太空里面，所以这首歌就是代表我们这个电影里面有一些主题。当我们十七人进去那个外界里面，跑去那个地方，很无助的，很无奈的。所以这个大家回头想一想，这首歌其实我们用导演用这首歌，小说里面用这首歌，是代表有点意思在里面。他有那个意境在里头，对不对？很无奈。看 Major Tom 向太空，完了之后什么都断了，一个人很无助，什么都没有，女朋友都没有，小孩也不知道跑到哪里去，那怎么办？对，什么都不能做。我蛮无奈的，大家看完这个电影之后也觉得，哎呀，其实那个蛮无奈的一个电影。对，我觉得当时这个蛮有意思的，会让人家反省很多事情。我很佩服导演，从以前的作品都有一些把香港一些现代的现象能够通过电影就发挥出来，所以呢，是功劳是导演的。是导演怎么说？这个教练。对对，德国的教练。德国还没赢啊，今天晚上才知道。去关心足球。对对，今天一定要看这个德国今天晚上能不能赢阿根廷。哇，这么热血，然后来台湾宣传不忘一起，因为香港人都好喜欢足球，对不对？这边有啊。有都能看到，对，会可以看得到。以前看不到了，以前我这个电视里面看不到英超了。以前我来这边拍电影说，哎呀，只能出去晚上去看英超。现在都有了，是社会好。我们先不聊足球，先聊红杯，好不好？我们足球都是一样啊，是，国队有那个精神在里头。黄哥很会抓一个这个跟时事结合的点哦。不过听说陈国导演真的是一个非常热血的导演。你的男主角以前合作香港有个合理活那个黄又南，他就说。有一次拍片的过程当中起了八号的风球，你还忽然间拿着摄影机跑出去拍那个风刮台风的那个景，是不是？他说的，这是很正常的啊。因为如果其实很多电影它其实需要这种画面，这种震撼的画面。其实无论主流电影或者是英语的电影，我觉得只要你需要，你还是去能去拍。因为我以前很多电影，比如说。七年烟花特别多啊，里面解放军进城啊，那些都是在进城当晚我去拍。那我去拍完之后，我用这些片段能不能再从里面找一些故事，或者说营造另外一个 story？ 那这些东西如果你做了之后，老实讲，很多主流都未必能做成这种场面。是，因为你除非你用很多资源去安排重新做过，但是。都是一大笔钱，所以我觉得我是希望这种创作的过程。对对，我觉得他们两个小男孩不够专业，那拍戏嘛，什么都能拍啊，那打风也要拍啊。对，为什么要说导演的是很残酷呢？这两个年轻人就是，这两个年轻人呢，有一点点不够专业的。真的吗？帅。我们拍戏拍那么久，我们什么没有见过，是，对不对？那所以两个年轻人就是有一点点问题。你说黄又南跟徐天佑、对呀、越辛苦拍出来效果越好，才说导演给我辛苦一点点嘛，所以他们那个态度就有点问题。不过你。